本来以为是一款多人合作的生存游戏，没想到它是进阶版在线狼人杀。这是一款骗人精最爱的游戏，玩了之后你会发现你的朋友越来越少。它就是冬日计划，自发布以来86%的好评。游戏中有8名玩家在恶劣的环境下分别扮演幸存者和背叛者，幸存者需要收集资源寻找同阵营玩家，通过完成一系列的任务获得救援逃生，而对背叛者来说就是要阻碍幸存者成功获得救援，将所有的幸存者都那啥了。所以就算是你最好的朋友也不要相信他的鬼话，因为你永远都不知道你的朋友有多会演。严格来说，这个游戏它不应该叫冬日计划，应该叫做冬日版逐梦演艺圈。在这游戏里你会发现你的朋友人人都是奥斯卡影帝，包括你自己说的鬼话你都信以为真。这游戏在2月4号也登陆了 Xbox 平台，主机玩家们也能在线飙戏了。与 PC 游戏相比，主机硬件稳定，游戏优化更好，画质更加优质。不过主机相比 PC 更加考验网络，所以这种联机游戏在主机上玩怎么可能不掉线不卡顿，非常影响我骗人。哦不对，是游戏体验。还好我用了迅游主机加速盒，搭配迅游主机 APP 使用，它可以有效解决主机游戏下载速度慢、联机效果不稳定等问题。还支持 Switch、Xbox、PS4、PS5 等全系列主机，并且可以同时加速三台主机，在它的加持下就不用担心联机和掉线的问题了，在冬日计划里也能顺利的发挥你奥斯卡的演技了。